花莲林管处为了强化光复大农大富平生园区南口油气意象，结合了旅音艺术创作家尤媳夫听取在地部落社区讨论意见，最后是以建省象征生生不息的概念发想，创作了三角尖塔造型的入口意象，22号上午在雨中剪彩亮相。尖塔造型搭配红黑白色彩的蕨类图腾，在森林树海中显得格外抢眼。台湾狼头牧羊的陈祭祀昭告祖灵，为接下来的入口意象剪彩揭牌祈福后，花莲林管处长黄群策、艺术创作家尤媳夫与部落头牧羊的陈、光复乡长林清水等嘉宾在雨中剪彩，这座南口入口意象生生不息正式亮相。掌声鼓励。其实呢，大家如果看到这个作品，它是蛮惊艳的。从不管北上或南下看到这个作品后，就可以让大家耳目一新。所以未来在这个入口区域后，我们还会再想要跟尤媳夫老师来一起合作。为了进一步强化光复乡大农大富平生园区南侧尤其意象，花莲林管处一年多前邀请国际知名的艺术创作家尤媳夫和在地部落社区讨论，以原住民普遍使用的建筑为发想，创作这一座三角尖塔造型的入口意象，叫做生生不息，是用春笋哦、雨后春笋的这个造型来设计。因为呢那个笋子它是芽生的，它会越长越多。那刚好红黑白这个颜色呢又是阿美族的主色系。那它上面这个图文呢是蕨类哦，它有生长，一直不断生长的这个图文，所以我是用创意图腾的方式。以细长圆锥形的箭笋发想创作的入口意象，上头用白底衬出黑红色的蕨类图腾，在一片森林树海中显得格外抢眼。出席剪彩活动的乡长林清水表示，也和紧邻的大农大富客家聚落相互回应，族群融合团结也意味着地方生生不息的发展。我们完成了客家廊道，很多的跟糖厂有关的糖厂上搞一生活，我们用陶板花了一笔钱整个围墙，把那围墙弄起来，希望光复乡的大丰大富，因为这个标志会更好了哈。经过一年多来的筹备到建制完成，由旅音艺术创作家尤媳夫设计创作的南口入口意象生生不息，在绵绵细雨中正式亮相。不仅是南侧入口意象指标，更是台九线上难得一见的艺术创作品，为旅人增添不一样的风景。记者石玉兰，光复采访报道。